新北市巴黎日前发生了行车纠纷，有两名货车驾驶因为会车的问题起了口角，其中一个人打算离开，却遭到对方肉身挡车，双方是再度吵了起来。而警消获报到场要求他们一起到派出所去做笔录，两人却又各自离开，也让场面是相当的混乱。货车驾驶依照灯号准备右转，但下一秒却有人冲上去肉身挡车。一名男子不顾号志穿越马路，用手抵住车头，说什么就是不愿意离开。驾驶见状猛按喇叭，场面一度相当混乱。你说我要讲啥？你有讲无？你管我？你有讲无？最后货车驾驶也不忍了，直接下车抡输牙，两人就在路口当场吵了起来，吓得附近民众赶紧报案。是怎样？好了，你下车，我们了解一下，你下车一下。看见远景抵达现场，用手挡车的男子告诉警方自己被撞，要告对方杀人未遂，但经过调查根本就早有预谋。你说你看到有两只脚已经走过了？看到。10月25号下午4点多，新北市八里区，两名货车司机在会车途中爆发行车纠纷，其中一人开车离开，没想到对方却从顶寮二街徒步追了300公尺到龙米路一段恶意拦车。他就一直录，一直录，然后一直拍，一直录。他说，因为他要打他。立即赶赴现场，经查，双方因会车问题而有口角纷争。远警到场时，双方已无争吵形势。开车上路，火气很大，谁也不让谁。事后，警方要求双方一起到派出所制作笔录，但两人又互不提告，各自离开，也让执勤远警雾里看花。记者王中军、简正书新闻报道。